哎，我忘了带沙滩鞋，酒店有啊。脚穿，对，就光着脚拍。被脱了。这水是下去了再循环上来是吧？应该不会循环上来的吧？那很浪费。为什么没有人游泳呢？那么晒死。哎呀，这样玩手机玩着玩着不小心腿。看过那个哈士奇？阿拉斯。哎呀，你的头拢在我的相机里。妆发没了。我还很高兴，妆发没了。我也想做那个哦不。每次一画就没出了。什么？对，我每次我一画，一画就画完了。多么痛的领悟，你曾是我的全部。只是我回首来时路的每一步，都走得好孤独。是不是还有少年的？日系。